大家好，我是 Gleb， 欢迎收看本期节目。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这个飞行表这是我手上佩戴的飞行表。那飞行表顾名思义就是飞行人员手上所佩戴的手表那这个手表的特色就是在于说它是在飞行嘛，所以它在质量上要求比较高。而且这个飞行表呢，就是要朴素当飞行员在驾驶飞机的时候呢，他一目了然，清楚地看出时间，然后就是说它不能做太华丽比方说尽量避免有这种光反射到外壳这样会刺眼会影响视线等等。那再者要成为飞行员也不容易嘛除了这个要有这个健康的身体他必须要通过这种难度的考试才能够成为飞行员，所以说他必须要什么非常敏捷非常聪明所以说飞行员就是一个什么荣耀、敏捷健康的象征那自然而然这样的一个飞行表它的价值度就非常高，所以飞行表受到很多这个玩家的青睐喜欢收藏或者喜欢来佩戴那这个俄罗斯呢，它是个航太大国，它在这个飞行领域世界顶尖，完全自己独立生产，像这个飞机、战斗机啦自己生产，还有呢飞机、战斗机里面的机械钟机械式的也自己生产，然后呢飞行机械表也自己生产。我现在目前所拿的这个飞机钟，还有这个飞行机械表就是目前在俄罗斯的一家叫做闪电表厂所生产的精良计时器。那而且呢，据说俄罗斯最近呢，他们这个打算再重新来生产这个飞行表尤其是要机械方面的，要做机械式的，像这个飞机钟也是他们都是做机械式的。那理由是说，机械式它比较不受这个电子零件干扰啦它是个无尘室然后稳定性也不错所以说目前全世界有在做这个飞机钟，然后又做机械的只有俄罗斯在做。那手表也是一样早期的这个飞行机械表，它是做什么？手动上链不像现在，因为现代人佩戴嘛，那就是自动方便。但是真正的飞机是要执行重任的任务，所以说呢，一定要尽量可靠。那带手动上链呢，有一个风险，就是动力不够的时候它会停止。但是我们无论如何一个飞行员他从要在起飞的那一刻起，就是必须要检查装备就是我们常说的准备起飞了，上发条了没有？来，时钟上发条，对不对？然后呢，机械表上发条了没有？好，一切准备就绪，那准备起飞所以说机械表就是要什么呢？手动上链我们待会儿来看看这个手表的构造。
现在我要给大家来看看真正的飞行表哦。所谓的真正飞行表的意思就是说，现在我桌面上摆的这2样哈，第一个就是战斗机上面的机械钟哦，就是米格机哈，或者是苏凯战斗机哈，他们都是使用这种战斗机钟。那它当然也有比较复杂的功能，有这种两地时间啊、飞行时间的计算哈。那这个是属于比较简单的，纯粹就只有时间哈。所以说他们的飞机钟设计哈各式各样。我现在其中一颗要来跟这个飞行表来对照哈，他们是真正的飞行表。那这个手表呢，仔细看这个飞机钟来对照一下，你会发现说很多雷同的地方哈，比方说它的这个秒针、分针、时针啊，你看设计就是要一样。好，那面盘黑色，然后它的数字也跟这个一样。好，那换句话说，这个手表的设计的元素就是来自于这个飞机钟。那这2件呢，都是在目前的俄罗斯的一家叫做莫尼亚表厂啊，俄文念莫尼亚啊，它的翻成中文叫闪电啊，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称为闪电表厂，目前都一直在生产。那这个飞行表它是用手动上链哦，给各位看一下，拿近一点给大家看哈。手动上链，它的这个表冠呢，就是刻意要做这种比较大，那理由就是在上链的时候好转哦，很顺手，有没有？上链是很顺手，那上面有做这种齿轮状，所以我们在握的时候，在转的时候非常方便非常舒服。好，那我们再来看背面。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说，它安装的是这个 Vostok 机芯，沃斯托克的机芯手上链蓝钢螺丝那这颗机芯的稳定性还不错，因为它从以前创立到现在有70多年的历史蛮难得所以时间证明一切嘛，所以这个机芯它稳定性很高，然后它加上它的秒针有避震器，有日期视窗那这个表面上那个外壳这边还做了镶有4颗螺丝感觉起来就蛮有立体感感觉蛮有它的特色。我们来看后面这边写的是这个 Nержавеющая сталь 不锈钢，然后 Сафировое стекло 蓝宝石水晶玻璃，然后我们看这边写的是什么呢？ Водонепроницаемость 10 ATM 防水就是100米10 ATM， 手动上链机芯，蓝宝石水晶玻璃这个机芯看起来还不错。那故意做这个镂空可以这个欣赏这个机芯因为早期他们是不做镂空的，但是现在做镂空就是多了一番的品味让手表增添这个乐趣。好，那所以说这个飞行表真正的飞行表它是要执行任务的，所以说一定要做什么？手上链的。为什么？因为它稳定性高所以说不会麻烦。当我们在执行一个重要任务上发条其实只有多久时间？20秒你给它20秒，它跟你走35个小时以上所以说蛮划算的，而且一点都不麻烦所以说这个就是它这个俄罗斯为什么他们坚持要这种机械手上链要求就是稳定，然后这个机械就是无尘式的，然后不会受电子零件干扰这些都是它的优点所以说这样的一个表厂，所以说能够走过70多年的岁月今天让大家认识一下一只真正的航空飞行表来自于闪电表厂希望大家会喜欢。